Darkwing Dark, Malcolm Merlin, Leonard Snart, and Mick Rory, I've obtained the Spear of Destiny, an ancient artifact with the power to rewrite reality itself. And we have. It's a brave new world.好的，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欢迎收看由托尼带来的 GTA 5，模组介绍。那么今天我们来给大家介绍一个新模组啊。不过虽说我们现在上来用的是这个逆闪电，我们虽然已经介绍过了，但是今天这个模组呢，它的主角是逆闪电啊。大概我们之前介绍了一个，就是当时在介绍2024年闪电侠的时候，我们介绍了一个增强模组啊。我们这次加的这个模组实际上就是对逆闪的一次增强啊。就是这个，首先在这个 GTA 5外网上有一个逆闪电的音效替换，所以我就下载来替换了一下啊。其实最终的这个感觉还是不错的啊。然后首先平常跑的是没有什么音效，我们这次加速一下试试。我们加速之后就可以听到这个逆闪的这个奔跑时候的声音啊，因为每个极速者为了凸显他们特点，奔跑声音基本上都是不同的啊。好像只有逆闪不同。对。然后萨维塔在跑的时候更像是一种这个闪电，一道闪电在这个到处的飘啊，因为萨维塔很快啊，他从神速里出来之前。然后这个这是这边加速的音效，我们加速，然后再按鼠标右键加速，就是超级加速啊，然后就会听到一个震动的音效啊，这就是逆闪标志性的震动音效了啊。然后我们这边来示范一下我们的特殊技能，好，就你了，小摩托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在使用技能同时，为什么跑不过这辆车？啊！好，就大概在释放技能。为什么这个车是中国警察？这是中国警察。哦，中国公安，我靠，牛批！为什么里面都是美国警察？哦 ，sorry。那么这是加速音效，还有跳跃音效。在跳跃的时候也会有相同的音效，然后也会伴有一段震动音效啊。对。哦，考山羊不是，考山路，好撸，怎么交了呢？我怎么也交了？溜了，啊呀！然后最后一个音效文件是啊，震动手臂啊，当然是。来找一个路人。下来。我们听一下啊。对，这就是它的一个音效啊。其他的就没有了，一共就是这几个音效啊。但它这个音效做的是非常棒的啊，因为我一直觉得逆闪奔跑的时候声音非常好听。对。然后之前我们有个极速逆闪，就是揭秘谁的速度比较快啊。这个地方答案应该就是逆闪比较快了啊。不知道，因为我觉得我可能说这话之后，你们可能就会在弹幕里面辩论，不太确定啊。我们大概来分析一下啊，就是首先逆闪呢来源于这个几十年后的未来，也就是说比萨维塔还要远的未来，所以说那个时候闪电侠的速度自然是比第三季时候要快了，但是第三季啊却打败了萨维塔。所以我们大概可以得出它的，然后又有一个消息是逆闪的速度与当时闪电侠速度旗鼓相当的对手，所以这个
所以自然那个时候的闪电侠速度也是，他那个时候的逆闪和闪电侠速度也是相同。然后既然他们都能进行时空穿越，那么他们的速度已经快到也是快到了一定程度了。然后还有就是在《明日传奇》里面，这个几位传奇小队的成员就是有这个比较明确性的语言说过，这个他们遇到逆闪是比 Barry 要快的，对比当时第3季的 Barry 还要快。对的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如果你们还有什么别的这个证据啊什么的，你们可以在弹幕里面发出来。其实，那么这就是本期视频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